我再来烫虾哈，烫虾，丢些姜片下去哈，好，增加它的鲜甜度。哎，但是我们家本来虾子就不咸。呀，好疗愈哦，这种变红的感觉。是哦，我也希望啊，这种变红的感觉。哎呀，你就全身穿红就好啦。啊，弟弟哦，过年好不好？啊、全身穿红，连内裤都穿红，要有多红就有多红，是不是？然后再晒个太阳，晒红一点就好了。搓搓。嗯。哇，这个很快哎、欸。今天下面给你吃、啊、好不好？好，好水滚了哈，把这个拉面它不就是个拉面吗？是。哇，今天天气冷冷，不觉得天气冷冷真的比较很适合，就是吃火锅、啊、热啊、拉面，我觉得这些外面的生意都会非常的好，真的生意超好。嗯，对，那我们今天就是用这个，哦。我们在 Costco 买的这个豚骨拉面，七乐，我觉得还不错吃。对，因为刚现在天气太冷了、嗯，没有人想要出去。没错，对，不错，越看越喜欢。嗯，拜拜，睡哦。但是我真的觉得，就是去好事多，其实都可以发，就是可以发现一些就是方便、嗯、好做这种现用的东西。对啊。哦，你刚刚还烫了虾，是不是？今天要剥虾给我吃是呗？没有啊，就这个虾是很厉害，直接吃就可以了。哦，是哦。对。哎，为什么你的虾没有须须跟脚？剪掉啊，不然的话我们等下丢下去的时候，哦、有时候大家在剥虾在吃虾的时候会被那个头啊刺到啊，或被脚攻到，而且须这样乱窜放在面上面的话，就是都是感觉都是毛，有没有？哦，对，而且呢就是看不到脸，看起来比较美味。哦，这面煮很快，我记得他那时候说，好像煮个几分钟就可以了耶。对啊。两分钟。嗯。好。Two minutes。等他一下哈。好了，现在面煮好了哈。好，那我现在加入他面需要的哈600cc 的水。650啊。本来上面写的是内容物是。一碗是400嘛，400就是800，但是我们之前用过之后，我们发现就是太淡，其实应该就是让它汤再少一点，然后味道更浓郁。嗯，好，我再等一下。好。很方便哎、欸，它这个就是完全，嗯、我们上次还有烫一次，然后结果吃完之后发现它是现成的，对，它其实就是不用烫。不要，奶奶你不可以。嗯，他在一家哥吃饭。他是夸张的小孩。奶奶不可以，你越来越哎，真的很夸张哎，爱爬哎、欸。好了，那汤滚了之后，把这个。像这个果冻的这个调味料，哦，丢下去，嗯、哦，哎、欸，它完全不沾哎、欸，它不沾啊，它是果冻啊，真的哎、欸，好神奇哎、欸，我上次没有发现它不是，没有，我以为它是酱，哦，结果它是这种高汤果冻哎、欸，对，好神奇哦，而且哦有。柴鱼味出来，马上就香味就出来了哈。对，好，然后这样子差不多哈，你看它已经不现了。
的菜，香烫。这是什么？为什么要给我一个那么那么浅的？拿着。妈妈，你真的很幽默。来，我跟我家的东西不熟啊。他吃下去就好了。真的很掉漆耶。是滚了就可以了，它滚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主要是在滚菜，哦，在滚菜，还有这个菜烫一下就好了。不行啊，是白菜。那烫十分钟，好不好？烫到它烂，可以吗？好啊，反正我喜欢吃烂一点的。烫到汤变这样子，八碗水煮成一碗水。这是低筋筋的概念吗？还是你要烫7749天？也是不用了。好，我先睡了啊、哦。是厨房助手给我一个这么大的网子下去，他只能挂在上面。我想说直接，他就是挂在上面的呀。我想说直接放下去就好了，然后。我觉得你用错了。我用错，对。你挂在上面，然后把青菜压着。其实我觉得应该，是不是我应该挂在嘴巴上，这样咬着放下去好了，好不好？你要试吗？嗯，我怕我会变太帅，你知道梁朝伟吗？啊？你跟梁朝伟没关系吧？拜托，简直是一个模子。大家有觉得像吗？点头，快点头，快！下面留言说像，好不好？很像，像极了。100%，完全像啊！好了，不像了，不像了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菜烫了，差不多了。那我们开始摆盘了。来来来，我的菜散了，不碎呀！哎呀，躺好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好。来来来，躺好，好好这样子，有翠玉白菜的感觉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哦，其实我们故宫的国宝就在这里，好不好？对对对，这样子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呢？好，下汤哦。汤淋，我们帮大家试试看这个650的汤。好。650cc 的汤会不会还是太淡，还是太浓之类的？哦、这汤还是很多哎、欸。对啊，其实我真的觉得下次还要再，哦，再调整一下。再调整。好了。好了什么？简简单单，轻轻松松就完成了。我的虾。是不是？等一下嘛，先让它冒个烟，对不对？哦、哇，这个虾就很厉害了，好不好？嗯，几只几只？你想要几只就给你几只。八只好了，好不好？每个人发发发。哇。哇哇哇！天哪！摆花子吗？啊！摆盘有什么用？对哦！摆完之后还不是我播？我们就是要帅啊！这不是重点，好不好？嗯。这看起来就霸气，有没有？对呀、啊。对。虾虾摆盘赞啊！来，完美，好，来来，再给你两片姜，好不好？两片姜，好不好？多完美！不要这个哦。好，再来呢，他啊，我再把一些，你再把一些小菜弄一弄。好好，我去准备小菜，好不好？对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呢，把我们的小菜吃完，小麦要把它吃完。其实这种韩国东西。就是不要放太久哟。是，我们要在就是礼拜五到达之前把他的小菜全部吃完，然后才能再去跟老板买，对不对？
其实这个小菜吃蛮快的。啊，我们就买五十就这样，其实就我觉得蛮够，就是那种小家庭在吃的，因为毕竟只有我们两个在吃的。真的，这不要多。嗯。而且我觉得每次去买啊，就是有新鲜的感觉。然后呢，也有网友跟我们说，他有找到哦，因为我上次有拍那个名片，因为我想说怕有些人他想问的话，我觉得可以自己打电话去。所以他有问到了。欸、但是我们家的泡菜不是在那间买的哦。对，不要误会哦。但是泡菜放太久的话，它就会就是会越来越酸。对对，到时候只能拿来煮汤这样子。就是，好，再多一点。不够啊！阿妹也说不够，不够好，再加，不够再加，小菜而已嘛，对不对？你知道吃这种东西，那种拉面一定要配个小菜，觉得好像才有吃面的感觉。小菜是谁？小菜是谁？对，来，小菜，请。有没有？各位客官，上菜啦！上菜啦！